米线没啊！大家好，我是减肥50斤的家园。3月21号，今日寒来无事，到长安特别行政区的这儿有个街道，好吃货多得很呀，尤其价格是便宜的地铺呀。好，那咱这就过去看一下，看它到底咋样，美不美？走。看，这几下就是长安县了，美不美？在这转悠了半天，咱就接饭走。先去给托管老师说个话，把娃上午安顿好。这样好，拜拜，放心。好，谢谢。好，这安心托管在南街是最专业的了，把娃搁这儿，我让一下子放心了。这一出来就是这神奇的街道了。青年南街好吃货多得很呀，这胡辣汤也没的，鸡汤米线以前就在这儿。长安县吃米线还是很火爆的。你好，下个米线，麻辣、微辣、3鲜都有。下个3鲜加酱吧，装我这碗里上。可以。加上，这看也该看你。你这生意现好很吗？这一天能卖多少碗500-600万，端了有人给你端，你不，来给家人把这端过去。没事，我看着，这一碗太脏了。家人，哎，你好。耶，光到这根本不像嘛，看隔壁。家人，哎，你好。张家辉嘛，加个馍。你今天来比2家来了，有可能。这多少钱？只卖6块5上架。这6块钱的肉夹馍，感觉咋样？这看着没人，外头看着脆脆的。这米线美啊！这家子各种料给的，种上叫上咬口馍。馍酥的很。这老板把钱挣的年也舍得给料哈，你看这紫菜虾皮扇开往进搁。上油加麻辣，3个麻辣。肉夹馍6块钱，你还要啥自行车？在这儿吃肉夹馍，一个根本就不得够。对门还有一个是6块钱，叫现在再闹一个。以前在对门老四这个排队，肉夹馍恢复6元。你这个后面。好，这个爱整那点溜辣子，我就爱做这不专业的事情。这肉味我感觉它差不多。吃个米线就爱在碗底捞个虾米，捞个紫菜的。哎呀妈呀！在这儿来吃米线少放肆，麻辣味重一点。在这儿来不成这能。哎呀妈呀！接完了，嘴麻一直都快说不了话了。这条街好吃货太多了，2家肉夹馍都是6块钱。这肉夹馍再敢超过7块钱，交代收子绝对就给机智的关门了。但这肉夹馍卖6块钱确实不容易啊。好，那咱今儿就这样子，拜拜。
拜拜。